大家好，我是阿丽。把啤酒倒进鸡蛋液里真的是太厉害了，很多人都没有见过，也没有吃过。我也是第一次这样做，出锅味道实在是太好吃了，所以就赶紧来分享给大家。鸡蛋非常的有营养，它里面含有大量的脂肪和蛋白质，还有人体所必需的氨基酸。常吃鸡蛋对身体非常的好，但是好多朋友都只会做水煮蛋，或者是油煎蛋、鸡蛋糕，或者是炒着吃，做来做去就是这几种。今天我准备了4个鸡蛋和1瓶啤酒，就来跟大家分享1个鸡蛋不一样的新吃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把啤酒放到一旁备用，然后把鸡蛋全部打入碗中。这4个鸡蛋太少了，再多打1个鸡蛋。接着把啤酒倒入鸡蛋液里面，1瓶啤酒有500毫升，我往里边倒了100毫升左右，然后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使鸡蛋与啤酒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最后搅拌成这样非常细腻的状态就可以了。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个大碗，往里边加入300克的面粉，再加少食盐，增加面粉的筋性。用筷子把食盐和面粉充分的搅拌均匀，然后再把调好的鸡蛋液倒入面粉中，边倒边搅拌。因为啤酒中含有酵母，用啤酒中的气泡代替酵母发面，能够达到非常松软酥脆的口感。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一直搅拌成这样细腻、比较粘稠一点的状态就可以了。这里大家需要注意，看看是否有干面粉的存在，如果有的话，一定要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不然出锅会出现加生的情况。然后我们盖上一层保鲜膜，放到温暖的地方醒发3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准备半个去皮的胡萝卜，先给它切成薄片，再切成胡萝卜丝，最后切成胡萝卜丁。切好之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小把小葱，给它切成葱花，姜葱可以多准备一些，这样出锅会更好吃。切好之后装入胡萝卜丁的盘中。时间到了，我们的面糊已醒得差不多了，用啤酒来和面，它的表面不会长起来的，只会有一些少许的小泡泡，用筷子搅拌搅拌，拍拍气。接着再把胡萝卜丁和葱花加进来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面糊和葱花、胡萝卜丁融合在一起，最后搅拌成这个状态就可以了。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1个量杯，在上面套1个裱花袋，没有裱花袋的也可以用保鲜袋。再把面糊倒入裱花袋中，装满就可以了，给它放一旁备用。锅烧热，多放一些油，开大火把油烧热，放1根筷子下去，周围能迅速起小泡泡，说明油温已经可以了。再用剪刀在裱花袋上剪出1个小孔，把面糊挤入锅中，用筷子像视频中这样给它斩断，开小火慢炸。慢慢的面条就会漂浮起来，炸至定型给它翻一面，炸的过程中要不停的翻面，防止炸糊了。炸至金黄，像这样子就可以出锅了。全程大概需要炸5分钟左右，再用漏勺给它控油捞出，控干油后倒入盘中，盘子上放上1张油纸，这样可以吸走多余的油脂。这样一款非常好吃的小面食就做好了，可以当早餐吃，也可以当零食吃。做这款小吃是没有任何技巧的，而且是零失败，就算是新手小白也可以完全胜任。我们趁热吃的话，还有一点像油条的口感，松软不油腻。与鸡一般炸出来不同的是，用
用啤酒炸出来的外皮酥脆，而且内里特别的松软，口感脆脆的，而不是硬硬的。一般炸出来的东西都是表皮硬邦邦的，我们掰开看一下，里面都是丰富的小气孔，特别的蓬松暄软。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是阿丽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